郎君。这水是不是太烫了？要不要我拿点凉水上来？不烫，正好。啊，这怎么了呀？才刚开始就不行了？行，怎么不行了？郎君，我来送水了。哦，进来吧。郎君舟车劳顿辛苦了，我们这儿也没什么好东西，这草药水泡脚是极好的。小娘子，你不给郎君泡脚吗？哦，经常洗，夜夜洗。我给你们屋里面点点香，去去这屋里的湿气。哎呀，确实舟车劳顿了。这泡脚啊是极好的，舒筋活络。这水是不是太烫了？要不要我拿点凉水上来？不烫，正好。热的才舒服，对吧？那就好，那就好。郎君可舒坦。真是舒坦。舒坦就好，我下楼啊给你们准备晚饭，你们呀再多泡会儿啊。嗯，有劳了。哇啊，我个气，连洗脚的资格都没有，不但没有还得给你洗脚。沈甄呐，你知不知道做妾的生活方式？我母亲去世后，我爹爹就从未许过贤，我家可没那坏毛病。重新跟你提条件。嘿，又跟我提条件？对，不管别的妾怎么做，我是不会做那些事的。我可是贵妾，你千求万求来的贵妾，你得宠我。沈甄呐，沈甄呐，你是出了家门就不认账了？你之前可是说让你做什么都行。时移世易，我现在可是你唯一的妾，你得珍惜我。陆时砚，你要是让我委屈心里难受，我可是会哭的，我一哭可就停不下来了。哎，你干嘛去啊？洗手。郎君、娘子，快来，刚宰的羊新鲜着呢，快入座。那乔，拿点炭火过来。好嘞，这就来。客官慢慢喝啊，给您也满上。旁的客栈都是男子，我再给您满上。掌柜倒有趣，这客栈尽是女子。他们男人啊都出去做事去了，在我这儿也就挣点零碎钱。来，刚烤好的羊肉串，二位尝尝鲜，莫嫌弃。哎，我说你郎君都还没有吃，你就顾着自己吃啊。香。嗯，香，好吃啊。娘子这珠钗真好看，奴没见过。你没见过的稀罕货多了去了，别误了娘子用餐，一边去。炭火来了。二位客官吃好喝好啊，多加点。好嘞，我去那边了。Thank you.
位吃好喝好啊。好吃。哎，羊腿烤好了吧？嗯，好了。羊腿好了，各位客官。哎，烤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哎呀，这酒啊，虽粗劣了些，却别有风味。娘子，尝一尝。魏郎，我喝不得。尝尝，有我在，醉了便是醉了。再说了，酒不醉人，人自醉。来。哦。嗯。是吧？这么烦羊腿！兄弟们，举起酒杯！路途遥远，辛苦各位了。魏某敬各位，敬郎君。